据相关媒体报道，网友曝光一段陶虹、徐峥与好友的画面，徐峥尽情高歌，引起全场鼓掌，穿碎花裙的陶虹在一旁支持。照片中，徐峥拿着话筒沉醉唱歌，陶虹在一旁大声叫好，鼓掌加油。两人应该都喝了些酒，尽情地享受着与朋友相聚的时光。非凡娱乐，实时报道。